Leo 聊世纪，天天读心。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来看斯拉夫人这场拜占庭人。这场比赛是天梯的阿拉伯地图。好，那现在呢，天梯呢充斥着两位 NN 的选手，这个 Hart 对上 NBL。 这两位选手呢又在天梯上打得水深火热。我们来看一下这场的对决，斯拉夫对拜占庭。那先介绍一下拜占庭人。拜占庭人呢，它的建筑物的血量出奇是比较多的哈，这个房子啊，城镇中心有多是哦。巴兰提人呢，他的垃圾兵比较厉害，像这个毛兵啊，或者是枪兵或者是骆驼，这个减免费用都非常多，我记得是 25%。 那巴兰提人呢，他可以打强弩，也可以打骑兵战矛，他骑兵线稍微不太行，但是他一样有这个巴兰提圣骑兵有两点的这个伤害啊，没有三攻哦，所以如果真的要打骑兵的话，还是比较建议打骆驼或是打巴兰提圣骑兵哦，会比较适合一点哦。那后期的巴兰提人呢，主要打法是配骆驼、枪兵、战矛、巴兰提圣骑兵，还有火炮、火枪，都是很适合巴兰提人的一系列打法。OK， 那我们接下来介绍一下斯拉夫人。那斯拉夫人最大的特色呢，是他的农田的技术是非常快的，农田的采集效率才对啊啊，那农田采集效率有 15% 加成，所以他在中期出骑士豹，或者是转这个贵族铁骑，或者是后期转剑兵勇士都很适合他，而且他可以利用这个效果，快速把他工程器的科技点起来，中投、重投还有大冲车一路升上去，让他的这个肉类的压力会非常非常小。而后期还有大肉马可以使用，主要呢，他还是个步兵国民的，这个王家侍从才是他杀伤力最强大的东西哦。他可以无视敌方装甲进行扩散伤害的效果，所以他的步兵呢还是会成为他的主力哦。斯拉夫人呢会遇到有火炮国民的会相对难打，那我们这一场来看一下遇到有火炮的这个拜占庭人会怎么去做一个针对哦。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两边的一个经济配置。目前看到左边有三个人伐木，上面已经开始补了一个魔房。好，然后农田还没有下啊，这边都是会先优先吃米养。那有一些比较特殊的打法的一个职业选手玩法，他们会在黑暗时代玩斯拉夫人先下农田的做法。所以我刚刚才说为什么这里没有先下农田啊？这个是要稍微解释一下的啊。平常我们都不会讲说 ，Hans 在这里要下农田啊。但这边就会先观察一下每一位的杀父的流程可能会不太一样。那这边是有看到大家都是还是先吃一野味为主，并没有先下农田的动作哈。OK， 那杀夫人应该是会先点下封建之后，再去撒农田了，但现在高手们都会比较习惯性的去点一几农之后再去撒农田了，感觉有点五五开的感觉，就是一半的人会这样开，一半的人不会这样开。好，那这边两边封建世代都点了上去，沙夫人这里伐木场补下了。好，两边补到了封建时代，然后这边是九木开哦，一个五个人，一个四人，伐木场。那这里木头很蛮极限的，哇！职业选手们他们的经济配置都配得很刚好。好，一样四个人采果。好，均补下。好，这边要来一个大围把这里给围起来。那看起来这张地图对 NBL 不太有利。富矿在非常正前方虽然敌人 Hart 也是但这个金矿至少还在这个高地的下树，这里可以直接补一根宝去守住就好了。那这张图感觉对拜占庭人是偏劣势的，而且他主金也是也是在偏正前方，防守成本会稍微多了一点点。那 Hart 这边只要这边围好，然后这里稍微围过来，可能甚至也不用围死，这里围一下，围一下，基本上就围好了。好，两边已经出了一些肉马，三只肉马，加上这一只四只，后面有两只枪兵已经冲到了敌人家，稍微骚扰了一下。
NBL 这边的落马是没有开局的哈，他是用枪兵开，啊，可能会待会下个射箭场，然后转一个枪矛策略。那拜占庭的枪矛策略在封建时代是非常难产的。哎，啊，这里有开落马，好，开马厩，好，这边又补个马厩，看错，然后他只有追影开，好。这边斯拉夫人四只肉马回家防守一下，看下这一波会抓到一只残血的吗？但是好像没有 NBL 的肉马直接打爆，血量非常低。后面枪兵过来救一下，有机会吗？戳下 ，OK， 集火戳到了一下，后面的肉马反击了回去，但是枪兵血量依旧是劣势状态，应该是被戳烂了。好，这一波应该就这样子宣告结束了哈。那 NBL 这边是顺利的拿到了一个击杀。哦，这一只肉马临死之前收掉了一村。哇靠 ！NBL 这边挑残血的眼力很好啊。OK， 两只残血的刺头稍微绕一下。家里准备要来升到了城堡赛，那依旧还没有围死家里哈，所以资源点的部分哦，可能要稍微围一下，然后枪兵要再安歇啊，对，这样防守就不会有问题了。好，这里要两只枪兵，两只枪兵。好，九先生时代的是 NBL， 哈特呢只慢了大概10秒钟左右啊，所以差距不大。那斯拉夫人这边经济哦，配置算是很 OK 的，六个人挖金，农田18片，待会肉可能会有点爆多、哦。那待会这里还要再补个马厩、哦。那现在斯拉夫人流行的打法就是一上城呢，然后3 TC 开呢补一个修道院，啊、哦，或者再补一个马厩，然后这边私人时代时哦，先安肉马。然后一升上去之后，一个马厩呢可以先去升跑速，或者去升轻骑兵的升级，然后就去产生肉马，然后圣物就开始出了。啊，如果对方是骑士开的话，自己的修道院的僧侣马上会出来，可以衔接这一套打法哈。好，那这边 Hart 这次的选择是选择了3 TC 开农，然后转单马厩，然后修道院的策略哈。那其实跟我刚刚那个讲法其实差不多的哦，差别只是在肉马数量可能会不太一样。那因为哈特这边的肉马数量已经明显上市有点爆多的哈，九只肉马啊，所以他没有补第二个马厩好像也是合情合理哈。OK， 那这边有修道院，你转骆驼我也没差，好，反正我待会可以用僧侣去招向你的骆驼，反正你骆驼冲进来也不太敢直接冲啊，对不对？OK， 这边打个一架，左边的肉马被收掉了。好，这边僧侣还没看到啊，完了，他被追杀了。回到平地，枪兵戳一下，回头招降，枪兵争取到了很好的时间。好，那斯拉夫人这边是转出。更多的僧侣轻骑兵暂时没有出了，那这边现在轻骑兵的想法是要赶快去绕，赶快去绕这个圣物，看哪边有圣物的去捡的可能性，赶快去堵下位置。那 NBL 遇到对方这种僧侣的开局其实解法也是比较简单，自己也转出肉马跟修道院就可以搞定了。哇，这边是瞎双 修道院 有点多那为什么要下修道院啊？主要是自己要赶快去捡圣物，而且待会骆驼这边残血的也可以补血嘛。那自己转出肉马的话，也可以赶快针对对方的僧侣，对方僧侣一没了，只剩下枪兵跟轻骑兵，只剩下枪兵可以解决他的骆驼哈。那如果自己有一些僧侣的话，也可以招一些枪兵拿来用。所以整体 NBL 这样子打法是比较省资源的哈。让自己3 TC 可以正常运转，然后又不失防守能力跟进攻能力。OK， 那 NBL 这边的打法算是很 OK， 但双修道院我是觉得有点多了啊、哦，
他可能是想要赶快补齐现在僧侣上的科技上的不足，因为还要点什么神圣思想、宗教狂热，对他马上都补了。所以双修道院有他的理由在了，是能理解，但我是觉得有点过多了，总归一句过多了。但这就是职业选手的想法。好，这边看到了，啊，你怎么没打，大哥？防守模式。NBA 龙眼睁睁的看着僧侣捡完圣物回家，守备模式最尴尬的一点出现了，眼睁睁的被看圣物被搬回家。好，那哈特这边拿到了三个圣物，NBA 龙呢这边可能拿到两个圣物啊，就是家里上面跟下面的圣物差不多了。那待会城堡、啊、可能还是要插在这个位置、啊、先把主金给控下来。那前方这个精英找个机会再插城堡防守下来吧，感觉上他要防这根堡是不太容易的哈。好，这边稍微奶一下血量，把自己的血量全部奶到最满。好，扭转这个僧侣效果就很好，这边差不多可以转这个重装长枪兵了哈。这个枪兵数量有点多，13只斗笠。好，我们都把没有升级前的枪兵叫斗笠。啊，确实是带一个斗笠啊。好，这个城堡盖在了伐木区，但这边会被招降的关系，所以直接撤退，回头挖金矿，不想被对方控着。好，那这边在等这个赎罪思想啊。等完这个赎罪思想之后呢，僧侣就可以招降敌方的僧侣，就可以及时反击回去。待会这边再稍微围一下、哦，这个城堡应该是能盖得起来的。那骆驼方面呢，继续守住在这个位置就 OK 了。OK， 赎罪思想已经好了，但是自己的村民被招，啊，稍微往回拉，僧侣往前走。哈特可能意识到了什么事情，啊，其实他还真的有赎罪思想，但是哈特并没有想要硬干的意思，啊，就让你盖吧，稍微拖一点时间也好。好，那哈特这边是把城堡第一个布在了右边，靠近城镇中心的位置。那待会先点下螺丝堡垒，城堡的造价被降低之后，再继续补下更多城堡，防守自己的资源点会更好。那这个金矿啊、石矿这个地方会好一些。好，那 NBL 这里补了一根堡之后，没有产这个拜占庭圣骑兵，这里可以点帝王了，因为帝王时代的拜占庭是非常便宜的。只要600多肉跟400-500黄金就可以升级下个时代了。应该是两边都会打一个帝王，帝王兵种。然后哈特这边的帝王兵种最强大的就是剑兵勇士加上这个王家侍从，但如果出步兵路线的话，会很容易被对方的拜占庭圣骑兵给压制住，因为拜占庭圣骑兵打步兵单位呢有外增伤效果，而且是非常高的那种，真的比火枪加实力的伤害更多，所以哈特这边很聪明哦，直接转出了骑士，贵族铁骑。好，两边招降，招降大战，但是长枪兵错上来 ，NBL 这边僧侣招降应该是有点优势，哇，果然哦，被招到了，招到三只僧侣，但还有一只没有招到。但这边肉马加上枪兵伤害直冲后方的僧侣，僧侣数量只剩下一只，也最后被收光了，每一只僧侣全部都倒地。好，结果算是哈特只剩下一只僧侣回家。好，这边骆驼最后还被收光。OK， 那哈特这边是补下了化学，这个补化学是要补什么呢？转炉炮、火石车，都有可能。反正他工程器就是特别便宜。那这场对决是很有趣的是，两边都有这个额外增伤的这个单位哦。拜占庭圣骑兵的后期对上王家侍从，那也要看哈特这边要不要出这个王家侍从。那我就觉得几率是偏低啊，打这个贵族铁骑的胜率哦会很高啊。但打步兵的话，胜率就会降低很多。好，那贵族铁骑基本上防御率就有4点，4点防御力。
现在巴兰提车骑兵呢还没有后勤，伤害只有9加1，一般的骑士伤害而已啊。所以打一下贵铁只有6滴血。那如果升完精锐的话，贵族铁骑防御率最高可达11点哦。那以现在 NBL 继续升级上去，也只有11点伤害，怎么打贵铁都是一滴血。所以 NBL 这里哦，最好是要转个什么强弩啊、火炮之类的，或火枪哦。但现在要转这个强弩的话，转型又要花太多时间，现在也不确定 NBL 到底的想法是什么。虽然巴兰廷圣骑兵有在出哦，但升级方面并没有升得很积极，赶快转网点了火炮出来。哇，这个金应该是挖不了了。好，后面补一个采矿地。哎呦，这么准，砸到一批骑兵。好，但对方有非常大量的骑兵数量哦。骑兵数量一多，巴兰廷圣骑兵其实也不太好处理了。好，再一炮，能够打掉吗 ？OK。好，阿塔这边补下了贵族铁骑精锐升级。OK， 血量来到了150滴血，近战防御8点。等马凯全部升上去，就是满机体的贵铁了。OK， 那 NBL 这边也是点下了后勤科技，后勤这边点完之后就可以获得扩散伤害的效果。结果这边是优先点了后勤，而不是精锐升级啊。那精锐升级呢，可以提升巴兰廷圣骑兵的血量，而且还可以提升对于步兵的伤害增伤。所以我觉得还是要点后勤要点，然后精锐也是要点。好，精锐巴兰廷圣骑兵先来到150滴血，攻击来到12加2，伤害加3点。然后打步兵伤害增伤非常多，而且拥有扩散伤害的效果。好，当然哈特这边也是点下了王家四重，两边都有一个非常可怕的扩散伤害的增伤范围单位啊。这边大战打起来，两边血量会掉得非常快哦。两边都有特殊魔法可以用。好，贵族铁骑要上了，这波一上，贵族铁骑贴到一台巨型投石机后方。更多的巴兰廷圣骑兵过来支援，左边骑兵也过来。哇，但这边巴兰廷圣骑兵伤害实在很高，但是有被招成掉两只巴兰廷圣骑兵。贵族铁骑顺利的收掉了4台巨型投石机，两边互打，结果是由巴兰廷圣骑兵打出了第一场的交战。哇靠，巴兰廷圣骑兵还是有点扛啊。好，但是这里是满机体，两边都是满机体，想要直接冲不好哦，这里直接冲会损失很多。哇 ，NBL 这边冲动了。好，这块金要是守不下来，他的黄金可能要归零了，因为他的黄金只剩下面这一块而已了。哦，两边都拉大石墙，两边都给予尊重哦。好，巴兰廷圣骑兵数量又回到12只，但贵族铁骑数量补充速度更快。斯布拉夫的罗斯堡垒城堡可以高速量产起来，出堡兵压力就会比较小一点。好 ，NBL 点下了印刷技术。好，那待会招响的射程就会来到12点。那哈特这边呢，也是继续用神律给对方压力，这边继续招响，
让对方逼到一个不太好途径的位置。好，这边早想到了一只僧侣。好，这边或者铁骑上了，后面的僧侣继续被招。好，看一下两边的血花变化。巴兰提圣骑兵在高地想要阻挡前方的骑兵跟巴兰提圣骑兵。OK， 这里贵族铁骑在后面稍微绕了一下，数量有点打不太赢。虽然这边有两只城堡在输出，但巴兰提圣骑兵好像挡不住，高打低硬扛。这边的贵族铁骑继续补了过来，数量一直有后援进来。NBL 巴兰提圣骑兵继续补火枪，这时候才出来。帮忙补一点伤害，巴兰提圣骑兵打起来好像要输了，火枪这里也来不及成型，这一波可能要被秒杀。贵族铁骑越补越多过来，量产速度实在是太可怕。哇 ，NBL 倒了一波被带走，贵族铁骑好猛啊！狙狙思密达，这怎么夹？这想夹也夹不住了吧？他的工程师也点好了，这样拆城堡速度贼快。他想要囤最后一波半体圣骑兵，但这一坨出来又如何呢？又如何呢？对不对？好，打出了狙狙。啊 ，NBL 这边受不了了。好，68只半人体圣骑兵对上80只的骑兵，但很可惜啊，并没有达成用圣骑兵无脑 A 啊。感觉上火枪要早点出来啊，可能就还有点机会了。但火枪确实慢了一点啊，毕竟 NBL 这边还是要先稳住这个半人体圣骑兵的数量啊，才能扛住前线啊。前线都扛不住，只剩火枪的话，必定是迎来末路的哈。只能说巴兰提圣骑兵这个单位最大的弱点就是帕金斯跟还有太贵这个问题而已。好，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哦。经济的部分呢，是有斯拉夫人拿到了63资源胜利，资源全赢啊。KD 方面拿到 1.2 亿的 KD 啊。这一场打法，我觉得斯拉夫人也打得非常漂亮啊，直接上跪铁啊，没有走一个单步兵的路线啊，步兵骑兵都双升，然后工程方面慢慢推，虽然没有火炮。但自己有大量的这个贵族铁骑哦，可以给对方压力哦。一拿到一个数量优势之后呢，直接上前拆掉巨型投石机哦，就可以解掉自己被攻城的疑虑啊。好啦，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帮我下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咯，各位拜拜。